大家好，这里是佛之缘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千房万房横财难防，七月份难逃意外之财的三大生肖属牛人中奖连连。平日里低调过人的属牛人，就因为今年七月里天贵六合吉星在财库之上，所以运势就算再不好也能一夜之间好转再身。虽说属牛人从来不相信自己会被天降横财砸中，但就在七月里属牛人风生水起，中奖连连，从月初开始小奖不断，月中月末还有大奖时来。不是因为属牛人运气好，而是因为势头好，自信足，所以属牛人更为稳健，生财有道。光是数意外之财就整整数三十天都数不清。属鼠人贵人多多，属鼠人一贯来低调谨慎，为人聪慧且富有创造力。他们在赚钱的时候往往会规避风险，很多时候错失了良机不敢舍，所以很少的。然而就在七月份，属鼠人无论怎么躲都躲不过当头横财运，事业上有了好职位好势头。属鼠人胆子足自信强，生财有道，在事业放开了胆子去做生意，会发现其实钱财也不难赚，更能在接踵而至的贵人相助，下一夜暴富，意外财连连。不到七月底，属鼠人不赚百万也小有百八十万横财。属马人家财源源，家财鼎盛，是属马人和家人互相助运得来的结果。虽说属马的人一贯来性格踏实，追求稳中趋进，但是就在这个七月份，属马人想不发财都难，横财实在太多，事业堪称遍地黄金。他们的事业能得到家庭中贵人的注意，所以万般如意，没有波折，喜事不少，贵人更多。属马人只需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，就会在潜移默化之中被上司垂青，亦或是做主小生意，也会有意外贵客来。总之七月喜事源于家庭，躲不过意外之财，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七月最容易发大财的五大生肖，生肖猪，属猪人是相当有福气的人，他们的福报也比别人多。生肖猪的人天性善良，不贪图名利，大方，不会跟别人斤斤计较，能真心换真心，友好的对待和相处，不善言辞，福气就是好，比常人更容易给别人留下好印象，得到贵人的帮助，借此贵人能获得更多的发财资讯，需要好好把握，对自己的生意和事业必将兴隆。生肖猴，属猴人温和的脾气众所周知，而且心地非常善良，他们很懂得处理人际关系，所以在很多事情上都常常有贵人的扶持，无论落入何种逆境，因有极好命运，总有人出手相助，很有福气，在家庭上跟家里人生活的会更加融洽。属猴的朋友从七月开始大运临身，诸事亨通，偏财运一路暴涨，财神爷赐财，菩萨赐福，万事吉祥如意，有贵人相助，事业发展一路顺风，大财小财源源不断，财富越积越多，多财多福。生肖蛇，属蛇人为人正直诚实，充满正义感，性格直率，领悟力强，擅长判断能力，有敏锐的第六感，他们懂得与人相处之道，在事业上总能得到贵人的相助，很有运气，一生都很幸福，很有福气。经过去年的积累，今年会吸取去年的经验，变成实实在在的收获。生肖狗，属狗的朋友从七月开始喜事不断，
财运大旺，钱财不断进家门，事业运兴旺，工作进展一帆风顺，诸事顺遂，升职加薪指日可待。生肖龙、属龙的朋友，从七月开始好运纷纷而至，福气高人一等，再有福禄星庇佑，财运更旺，事业发展更上一层楼，诸事顺遂，家财越赚越多，财库丰隆，家门兴盛，未来一片光明，享受富足安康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。七月二号之后连续八天发八次横财的生肖，生肖蛇。生肖蛇的人在自己的事业上做什么事情都会非常的仔细，生肖蛇的人一直都会强迫自己的做什么事情都要求做到最好。七月二号之后连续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必能赚大钱。他们的事业会步步高升，领导会非常的重视他们，在这一年里他们的横财运会非常的旺，做什么事情都会离不开赚钱。生肖羊，生肖羊的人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好运来，踩了狗屎运，喜得横财，喜中奖，富得流油，各方面的机缘和机遇也较往年多了不少，可以趁机大赚一笔，收获不小，这绝对是他们运势的最佳时期，只要抓住机遇，就成为荣华富贵之人。生肖猪，生肖猪的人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财运滚滚来，接二连三中大奖，钱财数不清，功成名就。生肖猪的人从来都对自己的运势非常自信，更有说来就来的横财运，生意场上风生水起，进账连连，收入增长好几倍，钞票数不清。别小看这一年的好财运，生肖猪的人如能全盘把握，后半生都不缺钱。生肖龙，生肖龙的人是一位思维的王者，从中学时代就富有神思之力，悟道之能，他们看问题看得很准，初入职场就能很快试得出一片事业路径。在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生肖龙的人能碰住很好的生长机缘，若是可以适当把握机缘，则事业会不节高升，财运畅旺。生肖虎，生肖虎的人到肉搏胆，干事直接断定，凡事一马领先，不落人后。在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生肖虎的人将好运不竭，不仅做什么都顺遂，并且还有不竭的财运找上门，他们在往后日子里将数钱数得手抽筋，令人爱戴不已。生肖马，生肖马的朋友从年头到现在一直都处于一个财气低迷的状况，比较抑郁，可是好在他们懂得运势有好的时分，也会有欠安的时分，所以依然很紧力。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财气一飞冲天，横财入账千万，数钱到手软，横财不断，财气好到爆，美好接踵而至。生肖鼠，生肖鼠的人从小就被福分围住，他们从小就懂得察言观色，得到大人们的喜欢，属鼠人命宫中有吉星护佑，七月二号之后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喜事连连，横财遍地，
天丁天福天财，工作步步攀升，大富特富，官运亨通，正财发偏财旺，咸鱼翻身变富豪，注定富甲一方。下一年生肖鼠的人运势真的特别好，在工作上面有了稳定的收成，在出资方面可以掌握机会，工作突飞猛进，生意日益兴隆，功德连连。生肖猴，生肖猴的人七月二号之后，喜鹊门前叫，大财临门，横财大发，大奖连中，鸿运当头，天丁天福天财，工作步步攀升，必发达富有，行三合贵人，食神坐伤的大吉运，横财遍地，黄金满屋。生肖猴的人在未来的一个月将会有赚大钱的机会，在工作上多结交新朋友，会因而取得贵人在资金上的扶持，而才能出众的属猴人也将会在创建自己的工作上逐渐步入正轨，财路双美。生肖猴的人在挣钱的才能方面也将会略胜一筹，越来越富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，大愿就可以实现。